家好，我是玉米粒儿。我双11买的2个大件，今天到了。这2件呢，一共花了不到4000块钱吧，反正是这2件是最贵的。看，这就是第一个网红多功能锅，这是说明书。整个锅就是长这个样子，它这个是一个深的，可以用来吃火锅或者是煮东西。然后这个蒸盘是可以用在这里面蒸一些馒头呀或者什么。最主要的是还有一个这个盘，它相当于一个浅的一个烤盘，然后放在这边上边，我们就可以在家吃烤肉了。看这个颜值还不错吧？有好几个颜色，我选了一个这种米白色的。这个锅在某东上买是800多，但是它有一堆赠品，然后在某多多上面买是500多，只有这个基础的这些配置。下面我要来拆这个今年买的最贵的一个东西了。噔噔噔噔，我买了一个戴森的吸尘器，这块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儿，就直接被戳了一个洞。然后刚才那个外包装盒上也是这儿戳了一个洞，不会把里面东西弄坏了吧？我得打开看看吧，要是坏了的话，那岂不是还得退货？刚才是这儿被戳了一下，然后里边这个东西看着没有坏，应该没啥问题。戴森的 V10 Fluffy。拆完之后，所有的东西都在这儿了。这4个是这个吸头，然后这个是主机。我决定还是把这个艰巨的安装任务交给我老公吧。对呀，全是日文。我买的不是国行，是一个日版的，它比国行便宜嘛。国行大概要3500，然后这个就2500吧，便宜1000块钱。这玩意儿这么重？哎呀，快点快点！我觉得我都会装了，你再看。看这装了吗？这么简单。是这样吧？这就行了。那几个都是干嘛的？这个是弄那个缝隙的，然后这个是我也忘记弄啥了。这个是两用的，好像这可以这样用，可以。它这边一共是有3个档位，代表不同的风力大小。现在来测试一下吧。最小的就是这个噪声就是这个样子。现在是2档，这是3档的声音，3档的。是风力最强的了，感觉重量还行，没有那么重，我一个手也能拿起来。这儿有好几根长头发，我要把它拖走，看能不能拖掉。哎，走了。看这一撮毛，来，我来干掉它。哎，干净了。给我2000块钱，我就给你干掉。看它。今天的卫生已经是打扫过的了，然后你看这个吸出来的灰尘。然后这一团毛发，然后还有这么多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垃圾倒一下。对，下去了。然后把这个往后一盖就行了。练习一下。练习一下。你看吸了这么多灰尘毛发，应该有好多都是猫毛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行吧。还行吧，也主要是今天刚把我家里卫生打扫了，没什么可打扫的，下次好好用一下。但我感觉吸那些什么灰尘、那个小毛毛什么的，这个还是挺强的，也吸出来了很多。上次七夕的时候不是花3000块钱给我买了个戴森吹风机吗？结果让我给退了。但我感觉吸尘器还是挺有用的。然后之前我也有过想买，当时他说那个觉得这租的房子感觉不用买吧，等到那个我们搬了自己的那个新房子再买。但我感觉这个反正到时候用也不会用坏是吧？而且这个房子也比较干净，又不是也比较好打扫嘛。打扫干净了，自己住着也舒服。不管是租的房子还是自己的房子是吧？把环境弄好了，然后就开心。以后是不是解放双手了？你不用手啊？解放我的双手，以后这个机器就给你玩了。